仙女这个词是从金庸剧来的嘛，就是大家比较可能对我的一个爱称，但是其实这不是我，也不是我作为一个演员去表达的。希望评价改变，希望别人给你的回馈改变，那个东西还是不是追求的东西的本身。嗯，所以我觉得路走对了，怎么样都 OK。那个路就是做一个好的演员，这是我的梦想。这些年也会被问到哪个角色最像我自己，但是我每次都会说每个角色都是我的升级版。这一段旅程里面，我觉得这个人物给我自己带来了很多思考和营养。刘亦菲暌违16年，终于再有电视剧见客，让非粉感动不已。然而随着梦华录的讨论热度上升，她的过去经验再次成为网友的讨论焦点。刘亦菲3岁时因为看到好莱坞电影海报谋生了演员梦，她10岁时父母离婚，跟着妈妈远赴美国求学。2002年，未满15岁的刘亦菲回到北京，通过英语及专业考试，被北京电影学院破格录取，成为该校52年来第一个招收的美国本科生。从此，这个女孩就在星途上画了许多惊叹号。小姐，小姐，小姐。谁让你进来的？谁在这儿种花呀？回小姐，是小生奉夫人之命在此种植茶花的。你是谁呀？小姐，姐姐，饶命啊！我姥姥说过，偷看女孩子洗澡的男人都是坏男人，是淫贼。我这就打死你！姑姑，他们要杀我和伯伯。人固有一死，有什么好伤心的？刘亦菲出道不到5年，就有了王语嫣、赵灵儿、小龙女这3个人生角色，在海外都获得了高人气，甚至第一次也是唯一一次发行了日文单曲跟中日文专辑。从2008年电影《功夫之王》上映后，刘亦菲就从大家的视野里消失了。由于演技瓶颈与网络暴力，刘亦菲决定给自己一段时间休息，表演、武术、语言、舞蹈等占据了他的生活。整整2年，刘亦菲终于找到自己的生命本质。她说，曾经的我很在乎别人怎么看，现在的我只在乎自己怎么感受。我现在才开始是个演员。天当中我最喜欢的时刻就是现在。黄昏，因为黄昏又神秘又让人舍不得。你叫什么名字啊？宁采臣。我叫小倩。你的心里呢？是他还是我？我说非要那个解剖动作评比呢。刘亦菲2010年重回观众视野后，到2017这8年之间，年年都有电影上映。尽管《铜雀台》让她拿下第5届澳门国际影展金莲花奖最佳女主角。第三种爱情获得第16届华语电影传媒盛典最受注目女演员奖，主演的《烽火芳菲》入围第20届上海国际影展主竞赛单元。但对于大众而言，这些角色与电影都只是过往云烟，稍纵即逝。你觉得是缺乏一些机会吗？我不知道你说的这种机会是什么，但对于每一个机会来讲，我都同样的去珍视它。任何一个剧本都是有可能，有可能让你在里面找到你特别特别兴奋的，你灵魂想表达的东西。
刘亦菲本人很清楚外界对她的评价，她曾经说过自己没有挑剧本的权利，是可以在选择的范围里选最好的。而她也非常了解自己在拍什么电影，像《夜孔雀》，她说剧本难懂，台词少，是不需要静下心看的电影，成品出来确实是这样。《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她说有点冒险，结果大众果然不太接受电影的服装与风格。其实一个人呀，还是要回归到自己，回归到自己才会有任何一切的答案。所以我说看过电影之后所有的评价都接受，就是这个，就是原因，就看完了之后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想法，这是非常好的。面对外界的流言蜚语，刘亦菲早已学会沉下心看待，她不需要通过别的东西来证明自己，而是与自己做斗争。看得出来她沉淀后接拍的角色都是想要摆脱仙女这个刻板印象，果然接下来他就有了代表作。 When they find out who you are, they will show you no mercy. 花木兰 I will bring honor to us all. 尽管花木兰雷声大雨点小，在 IMDB 只有 5.7 分，中国豆瓣电影上也才 4.8 分，但不可抹灭刘亦菲为了此戏确实做了许多努力。We asked her to come to Los Angeles, and she came from Beijing. And the jet lag between Beijing and LA is the worst jet lag in the world. It's a 14-hour flight, and she flew in the evening, and she didn't sleep all night. But she thought she could sleep in the morning.Because her audition with me wasn't until 2. But the studio needed to see her, so she couldn't sleep at all. She turned up to me for a 2-hour audition that was really intense. Look, Mom, Blackwing and I rode alongside two rabbits running side by side. I think one is a female, one is male, but I cannot be sure. What? What is it?We have excellent news. The matchmaker has found you in Australia. 除了导演给予好评，同片的演员李杰也力赞刘亦菲的努力。Why is she the perfect Mulan to you? I think she has a core, she has a center, and you know, personally, because I've watched her work the time that we were filming, which was months, and she just wouldn't let up. I mean, even when she wasn't feeling her top, she always wanted to be there. You had to force her to take a break. She went harder than everybody else, harder than the guys. The guys were whimpering training, while she wouldn't say nothing. 当然，刘亦菲并非完美。像当年她被北影录取，至今仍不时遭到网友质疑特权，因为外籍生若要考北影的话，需具有外国护照以及完成高中学业。但刘亦菲回中国时还未满15，怎么可能念完高中？但有报道表示，刘亦菲一到美国就念初中，之后还跳级，确确实实修完了高中学分。北影也出面解释过，她是经过严格的3轮考试合格录取，绝非特权。还有她曾在香港反送中时期转发挺港警的图片，导致花木兰遭到境外抵制。面对这些种种，刘亦菲都仿佛置身事外，她将注意力全放在自己热爱的演戏上。就像她自己说的，我就是想安安静静的演好戏就很开心，真的让我学会了，让我自己知道观察自己，观察自己的情绪和心性，所以我基本上能够自己化解这些东西，所以我就觉得当演员带给我的绝对是快乐多的。我也不是说一直以来的内心都那么说强大，我觉得其实就是希望在难过和想放弃的时候，自己给自己制造一些曙光，我觉得这个是大家和我都应该去做的。那就继续期待并祝福刘亦菲在未来能持续突破自己，带给观众更多作品，更多精彩的演出。